大家好，我是时空研究学院王志宏。世界这么大，你想不想去闯一闯？让时空研究学院带你去看不一样的世界。时空研究学院为想要就读国际名校的学生开设了海外留学物理课程，为孩子建立良好的物理观念及数学能力，让孩子在面对国际考试时可以更加的得心应手。想知道更多报考海外名校的资讯及学习技巧吗？请锁定好家庭联播网台中古典音乐台 FM97.7 五道马蒂斯节目，我们空中见。